嗨，大家好，又是我 M78蚊子。今天要介绍的东西是这个超人力霸王迪卡超级钥匙。唉，真是充满了满满的回忆啊，也是大家最爱的超人力霸王迪卡。然后今天介绍就是它的超级钥匙，让我们来听听看它的音效吧。首先也是一样，打开来，它也是有附一张说明书，这不是重点。好。OK， 那空盒就放旁边吧，对吧？迪卡，好，这就是超人力霸王迪卡的超级钥匙，颜色是用紫色为底色，我觉得做的很漂亮，很适合迪卡复合形态的这样子的配色，不错。那我们把绝缘条拔掉吧，来听看迪卡的声音吧。来，第一下，哇，这钥匙还会唱迪卡的名字，感觉好棒哦！好，我们来切换变身时的音效吧。来，第一下，哇，有收录迪卡的那个圣光棒变身的时候的那个音效，哇，感觉超棒！喜欢迪卡的各位朋友们，一定要收藏这一颗超人力霸王迪卡的超级钥匙。来，第二下，哇，迪卡的声音呢？哦，必杀技的声音。哦，没电了，没能量了，哇，好经典哦！迪卡的那个计时器闪烁的那个声音，这个钥匙竟然有收录，我觉得很棒哎。我们再来听一次哦。对，听一下哦。哇，超棒的！好了，那我们切换回来原本钥匙模式吧。好，拿出特利卡的变身器，一样打开开关。来，第一下。好，枪模式必杀技的声音嘞。没有光束的声音，就是砰当爆炸声音。好吧，迪卡你觉得如何的？不知道迪卡的想法是如何？我觉得有点小单调啦。好啦，不重要，我们来玩看变身的音效吧。哦，待机声音很棒哎！哇，这感觉真的很棒！这样收录那个迪卡的那个变身的音效，然后转换成透过是用成特利卡的变身器这样子来玩，我觉得买不到迪卡的变身器没关系，那我们可以买超级钥匙来回味一下迪卡的那个变身的音效跟迪卡的那个声音，我觉得是物超所值，又便宜又好玩的发光，没有发光啦，讲错了，应该说发声小玩具，我觉得这样很棒。那我们来听看下插上去变身器后的第二个声音，一样也是有迪卡的那个声音呢。第三个嘞，第四个应该是就是必杀技了吧？迪卡，你觉得如何？这个超级钥匙应该很棒，有收录你的声音。那摆在你旁边应该是超棒的吧？那我们再总结一下好了，那就是变声器插上变声器之后，那个迪卡的超级钥匙就是它的迪卡的声音会有两个声音，它的算是呐喊还是说发出的声音？好了，就是算它发出的声音好了，有两个。那万一是单独在它是超级钥匙的状态下，自己的话只有它一个叫声而已。然后
再来第3个营销就是它的计时器闪烁声，我觉得这很棒真的喜欢迪卡的朋友们真的是可以值得收一颗来做纪念。我觉得应该说不算啦，应该是我觉得蛮便宜的，就是身为超级力霸王粉丝的各位朋友们，应该是可以买一颗迪卡的钥匙来做纪念，毕竟平成3杰嘛，第一个而且就是平成第一位超人起始有可以切换3种形态的超人，我觉得不收藏一颗迪卡的超级钥匙真的是对不起自己呀，对，真的很棒好棒哦！我再听一下计时器的声音好了，感觉这听到计时器那个声音真的很棒好了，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啦。那感谢各位收看我的这支影片的朋友们，那喜欢的话请帮我按个赞，然后或者是帮我订阅一下我的频道哦。那我们下次见喽，各位再见喽，拜拜。